要跟大家说的是，三月九号有一场反核大游行。2004年的时候，海洋音乐节，我跟嘟嘟929参加了海洋音乐季的决赛，然后我们看到了共寮的沙滩，它是一直在流失，原来是因为核电厂盖在那边，所以整个防波堤让沙子没有办法回流。后来我们从那个时候开始关心核四的问题，慢慢的发现我们投注的好多好多好多的成本在追求核电上面，而且呢，反核的历史已经20年了，所以你想想看，我们20年花了多少的时间跟精力还有金钱在幻想一个具有危险性的核电。然后2004年的时候，我们还没有那么深刻的感觉，只是我写了这首歌叫《共寮你好吗》。但是后来又发生了日本的核灾，还有非常多的国家也都在意识到核电的危险性。我希望台湾也慢慢的走向没有核电的安全的国家，好吗？不好哦。好，那你们3月9号要去参加游行吗？因为我会去唱歌哦。共寮你好吗？是多